1999年9月份开始，完全国产化的直11原型机前往中国飞行试验研究院进行设计定型试飞。经过1年多的试飞，2000年10月，直11圆满完成了试飞大纲所规定的全部设计定型试飞科目，其中包括数项高风险科目。试飞充分体现了直11灵活敏捷、用途广泛、经济便利的特点。随后，中国直升机设计研究所又对直11展开了改型改进工作。2004年12月27日，直11的武装版本直11WA 首飞成功。该机属轻型武装直升机，能挂载4枚红箭8反坦克导弹、火箭弹和机枪等武器。而直11WB 轻型直升机是利用 AC311机身平台进行改型研制的轻型武装直升机。该机采用前段近似 Z9 的宽窗机头，并换装了新型发动机。据资料介绍，直11WB 重2.2吨，机上最多可乘6人，能执行对地支援和攻击、战场侦察与指挥、反恐、武装缉毒和缉私等多种任务。直11WB 能够配备机枪、火箭发射器、反坦克导弹，甚至无人机等多种武器。不过，通常情况下，它一般挂载8枚反坦克导弹，2个57毫米的18管火箭发射槽，1门机头搭载23毫米速射火炮。在这种配置下，直11WB可以对于敌方步兵阵地、轻装甲目标实施打击，压制敌方前线火力，并可以有效击穿具有反应装甲的现代化第3代主战坦克。